事，新时代，新文化。的心，中国自由搏击顶级俱乐部齐聚内蒙古呼和浩特 ，CKL 联赛八强争夺战震撼开启，谁能率先抢下晋级席位？谁能策马扬鞭扬威草原？河南卫视每周日晚22:40，巅峰之战一触即发。有请 CKL 节目主持人李毅申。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今晚让我们嗨起来！各位领导、各位来宾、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网友们，我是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的主持人李晨，再次欢迎各位。天苍苍，野茫茫，风吹草低见牛羊，滚滚奔流的黄河北岸，阴山南路的敕勒川上，有一座青色之城。今晚博兴于海南五指山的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跨越山海来到了美丽的呼和浩特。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国家体育总局武术运动管理中心、中国武术协会、海南省旅游和文化广电体育厅、河南广播电视台、五指山市人民政府联合主办，海南雨林文化体育发展有限公司、武林风海南传媒有限公司、五指山热带雨林旅游文化投资有限公司承办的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2023赛季八强争夺战荣耀开启，中国最顶级的32家超级搏击俱乐部通过3轮144场小组赛的激烈角逐，16强已全部诞生。他们用技巧和策略来决定胜负，他们用努力和汗水来彰显实力，每一次交锋都是剑拔弩张，每一场比赛都是巅峰对决，他们代表了中国搏击的最高水平。残酷的淘汰赛已经到来，为了俱乐部的荣誉，为了勇士们的理想，他们必将勇往直前，共赴荣光。热舞青春，当然有我 CKL 我们的联赛。接下来我们的比赛马上开始，让我们首先迎接第一支队伍，亳州响鸣搏击健身俱乐部，有请。响鸣搏击荣登第一。好的，接下来让我们请出另一支战队，他们是江苏国际神龙俱乐部。飞龙战天，雷雨三风。好的，那么我们的本场比赛依然是友谊第一，比赛第二，有请双方交换队旗，让我们用掌声再次为运动员们加油，希望他们为我们的呼和浩特站奉上精彩的比赛。请各位稍作准备，我们的赛事马上开始。
CKL， 我们的联赛，我们的联赛。首先，我们来进行的是 CKL 淘汰赛的第二轮第六场男子57公斤级的比赛。首先，我们来介绍来自南方亳州响鸣搏击健身俱乐部的这位选手，今年23岁，身高1米73，战绩4胜2负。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张舒扬。Premier League playoffs, the last end of Elstridge in his first final of the opening and 57 finals. What do so many stress in the arms for so many stress in the life? 23 years old, 4.2 losing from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But sure, he is Zhang Shuyang. Next up.让我们来看一看红方江苏国际神龙俱乐部的参赛选手，他今年同样是23岁，身高1米77，战绩10胜5负。让我们有请刘国宪。本场比赛场上裁判刘坤，比赛正式开始。大家好，我是郭强。我是李勇。我们从这个6进8的刚刚那两个俱乐部的表现啊，我们能看出来，其实四位俱乐部真的是有备而来。没错，快速度、高对抗、强击打。是的，没错。所以对于这个我们这个 CKL 联赛的赛制啊，就32家俱乐部，对于冲进8强，其实这个坎儿是非常重要的。好的，没错。让我们看今天晚上直播的第一场比赛。好，我们回到比赛当中，我们从纸面数据能看到红方运动员的身高优势要好于蓝方，但是蓝方是来自亳州响鸣搏击的张舒扬啊，这个俱乐部呢，大家都知道啊，是我们武林风的名将响雷神剑创办的啊，带了现在一众弟子，也是我们行业内的传统豪门啊。没错，他充分的表现了一句话叫传帮带。对，是的，没错啊。我们回到比赛当中啊，蓝方还是打他的这个中远距离的进，红方还是打他中远距离的进攻啊。刚刚我们看到蓝方上来之后，两记后手拳还是有一些效果。因为知道这个来了呼号的这个天气还是有点冷。对，没错，对于运动员的肌肉的激活跟身体的兴奋程度，需要比较长一点时间的调动。是的，我们看一下红方这个很松弛，但是呢，蓝方更稳一点啊。没错，今天这两支队伍的运动员的表现呢，从他们的身高臂展到打法来讲的区别度还是很大的。是的，没错。哎，刚刚看到红方有一个进攻是有明显的击中。没错的，好像是后手的摆拳击中了对方的头部，蓝方的头部。对，蓝方现在想要有效的进攻的话，必须要拉近中近距离了，因为他的身高优势并不是很占优，蓝方。对，不能让红方用他的身高和臂展的优势充分控制了比赛的节奏跟距离。是的，哇，跳膝，一次跳膝击中头部，继续连续的袭击。好，我们看到我们 CKL 联赛的比赛规则是不允许双手孤颈顶膝，裁判提示了红方运动员。没错，他想乘胜追击，但是也要遵守我们比赛的规则。啊，红方示意没有问题，你来。蓝方呢，张舒扬还是要拉近中心距离，他的进攻过为单一啊，如果想要摧毁对方的话，不光是2下，甚至要更多一点。对，没错，在这样比较寒冷的天气当中，要调动自己身体的肌肉的灵活度，大家的脑子还要先动起来。是的，没错。为了争夺这个8强的席位啊，其实各个俱乐部都派出了很有
潜力而且冲劲特别足的年轻运动员，应该说更是比赛型的运动员。是的，他们需要更快的进入比赛的节奏跟状态。对，没错。我们来回到比赛，其实这个你看刚刚很好的击腹蓝方，这个时候好像蓝方追过来一点节奏啊。对，他用他的拳法在漂亮漂亮。这个转变我觉得蓝方还是有一点转变，进入第一局的倒计时了。没错，又一次的后手击腹，后手前摆击腹，击头击腹。好的，在我们第一局的后半程当中，蓝方好像追回了一点点比赛的节奏。是的，没错。其实这个时候你看啊，如果说在比赛过程中红方刚开始的势头很猛，但是呢到后边的话，通过教练的这种战术的这个改变转变，蓝方做的要好于红方一点。对，没错，我们还是需要更短的时间当中让自己的脑子来听到教练的指挥，来指挥自己的身体进入更好的状态。这个运动员的在赛场上比赛过程中，他的后场啊，后场这个幕后这个教练是至关重要的。对，没错，一个是教练的临时指挥和对场上的临时观察，另外就是运动员要及时的接收并传递和执行到位。对对对对，没错。让我们共同期待第二局的比赛。好的，第二局比赛开始了。比赛开始之后，我看看蓝方会有教练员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战术制定啊。对，因为前一局的话红方这个前半段还是很有效果。对，没错，后半段的话蓝方还是有很好的转变。我们看张忠祥又一次后手前摆，双方都是用这个腿来开路，然后用拳来做加持，又一次后手前摆，但是红方做了一个追击啊。好像第二局开始了之后，我们蓝方的眼神更加的坚毅，对自己的内心好像更加的坚定了一些。毕竟是刘晓明的徒弟，对对对，这个他的感觉还是很像刘晓明的这种。对对，眼神举止之间，他的韧劲能看出来，这个刘晓明在平时训练的过程中一定要做了很多功课给他。对，什么师范出什么样的徒弟，这个表现也是非常的充分。漂亮，很好的前手后手。哎，红方做了一个反击，我觉得蓝方这个时候其实更要稳一下节奏，因为他毕竟是三局的比赛。对，没错，如果红方不能把节奏带得更快，有强势攻击的话，蓝方应该去把比赛的节奏稳定。对，我觉得红方这个时候其实要能看出来他能有体能有一些的出现了一些问题。对对对，他不太像第一局一直在打压制控制，好像用更快速他个人的臂展去控制距离来结束比赛，但是并没有。漂亮，一次后手，后手击中，头部有明显的位移。这个时候红方其实还是要在后退的过程中调整自己的状态。没错，然后调整自己的呼吸，把自己的体能更好的再往后再储备一下，然后再去做一些这个进攻。其实你知道在搏击比赛当中他基本上都是属于无氧输出，他不是。对，我听到郭强老师这样的解释，我能不能这样理解，也就是说除了你在无论你是在进攻当中的试探还是退让过程当中，都是为了你更好下一步的去得分去获胜来做储备的。对，没错，而不是为了进而进，为了退而退。是的是的是的，我想这也就是一个成熟的选手跟这个业余选手之间或者说青年选手之间的区别。没错没错，一般情况下我们在这个职业组的比赛过程中啊，我觉得这个体能的储备啊真的非常关键。因为你看现在我们中国的搏击很多年轻运动员，他们打法基本上跟我们那个时代就已经不一样了。对，就非常的突进，而且连贯的输出要比我们做那个时候做的，也就是更华丽一些更丰富一些。是的是的，这一次的拳法的互换，蓝方好像找到了一点自己的节奏。第二局整个蓝方对节奏的把控更占主动性一些。是的，当然我们 CKL 联赛的比赛赛程呢分为团体赛啊，就是一场比赛的输赢决定不了你是否能进入八强啊。对，但是呢这个过程当中会对你的队友有更好的一个打气的过程。对，让我们一起摸头发。
起摸头发。好的，比赛来到了第三局，让我们来看到底是张舒扬更能稳住比赛的节奏，还是刘国贤会能找来反击的机会。啊，这个两位运动员第三局决胜局啊，谁都不能松懈。其实前两局两位运动员各有优势。对，有我们经常说了一句体育解说的金句，留给对方的时间都不多了。对，当然我觉得比赛过程中不到最后一刻永远不知道结果是什么样子。没错，年轻人的比赛，他们的技战术的拳法和技能并不太成熟，所以说有很多的意外发生。没错，这个张舒扬到第三局还是延展自己的这个压制性的进攻，中近距离换拳，这个对于他的身高臂展不占优势是对的。是的，他只有缩短进攻距离嘛，对，才能更好的保护自己。没错，红方这个时候有点反省了，有点啊，感觉。对，大家可以看后退红方，但是他的进攻也是有一些效果。没错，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双方的体能下降都非常的明显，前手后手虽然没有命中，但意识很清晰啊。啊，按照我们的 CKL 联赛的规则是进击部位是后脑、喉咙还有裆部，得分部位是躯干、头部以及大腿，禁止使用正面的踩踏进攻方式。又一次的后手前摆，看红方想做反击啊，这个时候就看谁的体能储备更好了。那么这个时候更多拼的是意志品质了，更好的体能储备跟意志品质。我们在现场可以完全听到两位教练已经是这个蠢蠢欲动，恨不得自己带上拳套上了啊！对，声嘶力竭的呐喊。哎，我想采访一下郭老师，其实作为运动员跟教练员当中，你哪个角色会更紧张一些？我觉得我以前在做运动员的时候我比赛很紧张，但是我做教练之后，我觉得做教练好像比做运动员更紧张。对对对，因为毕竟自己的运动员在比赛的过程中那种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相对于运动员来讲，你在场下会有更丰富的经验，更清晰的思路，当然也更希望他们少走弯路。是的吗？有一次的拳法互换啊，给两位运动员的时间不多了。没错，我觉得双方都应该去找自己的节奏和优势。对，这个时候我觉得在体能双方运动员体能都有下降的时候，其实要抓有效了。对，抓有效，没错，不能再去无用的耗费自己的体能。对，过多的输出也是无谓的浪费。对，记得红方的扫踢，但蓝方还是不退，进入倒计时，漂亮，最后几秒钟，看最后一轮的攻击当中谁能把所有的体能打完。漂亮，比赛结束了。还是这个我觉得应该是什么，应该这个矛与盾的这种结合啊，整体展现叫势均力敌吧。啊，对对对对对对，其实各有优势啊。对，就比如说这个刘国贤就是矛，是吧？对，这就是盾，但是我要想办法还要反击。没错没错，其实刘国贤我个人倒认为应该稍微用他的身高臂展优势去控一控节奏了，不应该在近距离连续给他换拳，本来体能储备也不多了。是的，接下来我们公布比赛结果，经过三位裁判一致认定，最终的比分29-28，红方胜。有人说，时光的轮廓勾勒不出200万年雨林的美，就像天空在原野上按下的指纹，被人们唤作茶山。这一片小小的叶子，孕育出黎族、苗族先民世世代代掌心捧起的希望，舌尖牵挂的清香。哪怕是春风，也无法拒绝土地和高山云雾滋养出的盛情。在海南热带雨林国家公园的深处，有一种传承
顺着岁月的脉络升腾。有一句嘱托，在山与海的激荡中久久回响。每一杯红茶里都是一片雨林。蛋白去污力高于国家标准三倍，加加怡顽固无渍没问题。中国白酒创新品牌，天地人和，桃香中国，中国桃榕香，样勺彩桃坊。1918，花生油古法六艺，被祖辈榨油工匠们代代相传。选新岛郡家产地盼花生属上皮，炒一秘法慢火炒全炒剂制透香，炸小炸剂见精细出精华留醇香，取出榨得上品贵而精点滴醇，绿正宗味真地道低沉酱去杂质，储依古法妙储藏避光存地道香，胡姬花古法小榨花生油，传承青岛非物质文化遗产技艺。老油坊的香，胡姬花只做花生油。河南卫视新时代新文化，您现在收看的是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感谢武龙体育对 CKL 联赛的大力支持，本栏目竞赛用品由武龙体育独家赞助。感谢 Raja 对 CKL 联赛的大力支持，本栏目竞赛服装由 Raja 独家提供。第一场的比赛非常的精彩，现在红方先下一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下一轮的比赛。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二场60公斤级别的比赛，我们先来看蓝方派出的这位选手，今年22岁，身高1米7，战绩16胜4平，5次 KO。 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张海洋。The last is knockout stage. And the first body out of the corner. We're going to take 2 kilos. One to 70 centimeter arms for 72 centimeter lines. 22 years old. 61, 45 kilos. The People's Republic China. Put your ears shut. Yeah. You can call a judge. Tell him kiss my ass. Cause I ain't gon' put. And I ain't gon' pass the lock up. You're trying to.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一看红方派出的这位选手，今年24岁，身高1米69，战绩13胜5负。让我们有请吴唐焕。场上裁判谢旭勇，比赛正式开始。搏手闪灵搏击这位运动员张海洋能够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能够再扳回一城啊。好的，比赛开始了，让我们来关注这场比赛的双方选手表现。这个
张海洋这位队员我是有一些了解啊，打法还是比较刚硬，而且这个在行业从事了训练潜水也是非常久，但是我们看到红方运动员吴唐焕啊，刚刚在进围城那一刻他是从擂台是跨越上来的，这个是我们泰拳里边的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这个习俗是一样的，对，一个入场的仪式，对，没错。然后再加上上来这感觉这一会儿啊，红方还是很硬，有一点泰拳训练的这种风格，没错，两次中段扫踢力度非常之大，是的，每一次都是后扫踢先开路，上肢的双手抱架都是为下肢的后手，对，后腿在做准备，寻找的机会。张海洋呢这个时候节奏好像是还是没有找到自己的节奏，连续四次的后腿的重击让对方稍微有点慌乱。对，我们能看到吴唐焕啊，代表国际神龙这个运动员，他的泰拳的训练功底应该是很浓郁的，而且应该是很长，用民间的话说泰拳范儿特别重，特别浓，一看就知道是泰拳打法。是的，就是他跟泰国人有点像，感觉对打法很像啊。对，到现在一拳为主已经出了七腿了。对啊，这个时候张海洋呢只能是想逼近，然后左绕进来，把角度调整好之后再做拳法的进攻。因为大家都知道泰拳的这种单一的进攻较多一点，而且都很重，没错没错。如果张海洋呢想要能够扩大自己的优势的话，必须要把节奏带起来。吴唐焕此时此刻的面部表现非常的放松，对，没错，能感觉到他觉得已经进入了他自己的节奏。是的，就好的运动员在比赛过程中一定是先要掌握比赛节奏，同时可以阅读，比如说危险还是说是这个有优势的情况下去怎么去判断运用。对，判断选择机会，然后是捕捉机会，对对，有效输出。哎，这个后闪做得非常漂亮啊，张海洋。但是红方吴唐焕试一试没问题啊。我突然想起来，我们昨天在录制我们的视频当中的话，看到吴唐焕是特别呆萌和寡言少语的一个人，很内敛，对，非常内敛，感觉好像是就是不太爱讲话那种啊。对，今天一上舞台天地两番人。是的是的，没错，对，很好。刚才一个前摆后直，张海洋在执行下边教练的一些战术，想要把节奏带动起来，又一次很好的后闪。哎，这个转身之后张海洋的捕捉机会还是非常好。最后倒计时了，但是刚才武艺的连续击打了几下后脑，抗击打能力特别强的好了，第二局比赛开始了。我们看看这个到底是这个泰拳训练浓郁的吴唐焕更有优势呢，还是张海洋能够扳回一城啊，为祥能搏击。我们今天整个从漂亮，这个腿法格挡完之后一个反击做得很好，张海洋。对，他只有，其实张海洋只有把节奏调动起来，其实他的才能完全去掌握吴唐焕这种打法。没错，吴唐焕一直在用他的正蹬来控制距离，来寻找他后侧高边腿的这个有力的击打的这样的一个距离。对，又是一脚，又是一腿，又是一腿。每一次做完之后，吴唐焕还能接一个前摆拳，这个时候就看谁的经验会更丰富了。对，没错。漂亮，前手后手，又加了个前摆。但是我看吴唐焕这个还是稳住，还是稳住自己的节奏。对，他依然心里自有自己的九九跟泰山啊。是的，只有把自己的节奏漂亮，前摆后撤。
但是这个吴唐焕，我们发现就是泰拳运动员，一旦你要给他拼拳法的时候，他都会用他的反手，比如说他是反架子，他会用他的左手格挡住自己的前脸。对，没错，他就实际上是一个躲闪，完了之后一个格挡。对，没错，这个用的非常非常巧啊。我们可以看出吴唐焕他表现出来的作风，就你乱任你乱，我是傲然屹立不变。对。张海洋这会儿还是没有找到自己的节奏啊，需要再调整一下。裁判示意比赛要进攻，所以团体赛对于每个运动员都很重要啊。这个时候其实，第一场如果是要先取胜的话，第二场运动员压力应该会小一点。对，没错。但是往往连续输掉比赛的一方，如果另外一个运动员便是一战成名的好时候。是的，没错，谁扛住了压力，谁就是未来心里的王者。是的。有一次前腿前手后手，红方做一个后手拳的反击，又一个好扫贴，又是逼近，但是这个动作不是很效果不是太好啊。所以我刚才在上一场选手当中，我问到你，所有的进攻或者退让都是以结果为导向的，而不是为了输出而输出。是的，没错，因为它毕竟搏击项目，它属于一个无氧的这种项目，一到擂台上，这个它都需要去快速的输出，给对方造成伤害。哎，很好的一个阻断了一个扫贴，张海洋这会儿在逼。步步的把吴唐焕逼到漂亮，别讲漂亮，前手后手漂亮，对，连续四次非常好啊，对，连续四次。决胜局，比赛开始啊！我们看到两位运动员非常友好，上来先互相给了个拥抱。我不知道郭强老师今天有没有发现一个不是规律的规律？嗯，没有发现。今天从录制到现在直播阶段，好像整个幸运的天平偏向于红方。这个点啊，其实我刚开始做运动员的时候，我可以给你分享一下，就是我们运动员都希望是红方。啊，为什么？他有一种自我的心理暗示，好像是这种情况。好像红色给人热情，给人安全。对对对，没错，给人向上。刚刚在第二局结束的时候，张海洋有一波进攻，还是给吴唐焕有效的进攻打击还是很多，连续四次的全部击打都有效命中头部。对，就看第三局张海洋能不能把自己节奏再垫起来，用个前面后指，前面后指，我们看到。吴唐焕这个时候必须要拉开距离，才能发挥他腿部的优势。是的，没错。这个时候，蓝方张海洋压制的很强势的时候，红方吴唐焕还是做了一个主动搂抱的一个动作啊。对，吴唐焕这个时候应该用他的正蹬去控制距离。一般长时间的这种打击习惯，一定是跟他比赛呈现出来，这是对比的，说明这个在中远距离上吴唐焕的这种单击击打还是非常好的。他平时练的时候他都是这个样子。对，没错。如果说他要进到中近距离的，他不是很漂亮。如果说进到中近距离的话，他就没有像张洋真正游刃有余的这种进攻。对，他突然会发现自己不会打了。是的。所以在中场休息的时候，教练员应该制定了很好的这种战术。黄又是两次前摆，没错，又是两次有效的击中。裁判示意要分开。两次前手铺垫。红方这会儿能看出来体能有一些衰减的厉害，对，他已经无法来更好的控制他的有力的距离了。是的。
张海洋现在被压得非常的步步为营，对，一直在紧逼，一直在紧逼，不给他任何喘息的空间跟机会。又是扫踢，但是这个时候好像又是两次的宣传动作，张海洋不顾这个吴唐焕的后扫踢了啊！我不管你踢还是不踢，我就是要压着你打拳。对，他用开局之初吴唐焕的态度还给你，是的，你踢归归你踢，两次虚晃。这个动作做得非常好啊，很漂亮，一次躲闪，重心不稳了，体能下降的表现。进入这个，想倒了，好像最后的十秒钟。吴唐焕的意志品质太强了，我们一眼看到，估计有四拳，有两拳都打中了。我的天哪，我的天哪！这个比赛很精彩，很精彩。其实这个我们绝对没有想象到，这是一今天所有的比赛是青年选手所打出来的。是的，我们能看到，其实如果说蓝方在第二局开始那个阶段就要采用第三局的战术的话，我觉得对于红方吴唐焕其实不太好吃下来的比赛。今天的比赛的整个的特点就是打得非常积极强硬，但是不是舞蹈和慌乱，是的，很有套路，很有套路，很有章法。对对对，所以我们看一下，是江苏国际神龙能够再下一城呢，还是亳州响声搏击能够扳回一城？就是我刚才意外发现的这个不是规律，规律到底是红方会赢得更好的一次加持呢，还是蓝方会扳回一局？让我们共同期待。刚才我们在上一场的比赛当中已经看到了，红方是先拿到了一分，那么这场比赛对于蓝方来说就至关重要，到底是追平还是把落后继续扩大呢？我们的结果是，经过三位裁判的一致认定，最终的总比分27-30，蓝方胜。有人说，时光的轮廓勾勒不出200万年雨林的美，就像天空在原野上按下了指纹，被人们唤作茶山。这一片小小的叶子，孕育出黎族苗族先民世世代代掌心捧起的希望，舌尖牵挂的清香。哪怕是春风，也无法拒绝土地和高山云雾滋养出的盛情。在海南热带雨林国家公园深处，有一种传承，顺着岁月的脉络升腾，有一句嘱托，在山与海的激荡中久久回响。每一杯红茶里都是一片雨林。中国白酒创新品牌，天地人和，桃香中国，中国桃榕香，样勺彩桃坊。河南卫视新时代新文化，您现在收看的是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本次比赛由伊犁伊利特乳业有限责任公司独家冠名。现在两队的比分追到了1-1，回到了同一起跑线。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三场比赛的对决。接下来我们来看蓝方派出的是19岁的这位选手，身高1.75米，战绩11胜4负6次 KO。 接下来让我们欢迎车华硕。From People Republic China, Bo Xiu Eric
射，火射。接下来我们来看红方派出的这位选手，今年20岁，身高1米73，战绩9胜1负，3次 KO。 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王元辉。本场比赛，场上裁判孙震，比赛正式开始。淘汰赛的6进8，没错，是我们这个争夺八强的第一场的这个俱乐部的争夺，看谁能率先突出重围。对，我们 CKL 的比赛赛制分为团体赛，赛程分为常规赛、季后赛、总决赛啊。我们从这个赛程，从这个全国32个省市级这种代表队选出来这种很年轻，然后打法都很激情那种有活力的运动员来到这个擂台上展现自己，没错，也是为了我们中国的站立式格斗的运动员去储备更丰厚的力量。是的，我们团体赛就很有趣了。其实我们在前两场比赛能看出来，是两家俱乐部现在比分都是1比1啊，回到起跑线了啊。没错，让我们回到今天这场比赛的第一局的现场。是的，我们看到回到比赛啊，红方这种压制还是步步紧逼，对，但是南方呢，陈华硕一直在自己游走。陈华硕呢，也是我们武林风名将的刘晓明的这种得意门生啊。对，没错，打法也很像。哎，红方的逼近全加西，红方开局以后节奏带得非常的快，把距离压得也非常的紧密，不给他喘息的空间。是的。哎，这个组合打得非常漂亮啊，交叉之后的一个低扫。我们从这个纸面数据来看，陈华硕的这种职业战绩要有2场要好于王元辉，但是王元辉这种打法，看出来应该是很老道了。对，在2023年4月份 CKL 的超级联赛第二轮当中，他曾经点赋过金鹰，所以说对名将的这种对攻，也对他的心理会很大的一个提升。是的，所以对于那场比赛来讲，是对他一个非常好的提高啊。金鹰也是我们武林风的王牌了，没错，3公斤。很冷的一个高扫，蓝方现在需要用更多的方法来逃出他对距离的控制和压制。红方其实知道应该在赛前做了一些工作，对，有针对性的准备，应该看得出来。对，能看出来他挺有针对性的自己的打法，他也知道自己什么样的优点，同时对方有什么样的缺点。所以我刚才说过，今天纵观我们所有的比赛当中，年轻人打得很激情，但是慌而不乱。是的，但我觉得这个时候蓝方应该是要把自己的移动再调整，不能再这样直线的往后退了，要学会这个左右啊。对，这也是一个非常冷的高扫，力度不大，但是裁判现在在强制督八，我们看蓝方能否继续比赛。好，蓝方站起来了。蓝方陈华硕在连续的绕场的距离逃出过程当中已经消耗了大量的体力。是的，所以刚才那脚虽然力道不大，但是对他来讲已经足够有致命的打击。是，没错，这一波的进攻，红方是想继续拿 KO， 但是时间不多了啊。对，其实这场比赛就是搏击比赛是什么呢，就是两个运动员，不是说你不出动作你不累，他一定是你不出动作的话你一样很累。没错，他在整个为了躲闪距离的过程当中绕场5周，而且他的体能是很大的消耗。是的，所以就是我觉得他的后退一定要有动作有限制，
或者控制对方的节奏。对，还是那句话，无论我进与退都是为结果获胜而为导向。是的是的，没错，不能一味的为了什么而什么。没错没错没错，所以这体能的保护呢才能有更好的技术发挥的空间。是的是的，来我们看看第二局有什么样好的表现，看看这局间的休息他会不会有更好的调整。回到比赛，第二局比赛开始。我们在第一局过程中，我们看到红方这个王云辉啊拿到了一个击倒，按照我们的比赛规则的话是一局两次击倒，整场比赛四次击倒就要暂停比赛。没错，同我们武林风的超级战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更多的也是规则来保护年轻运动员的安全。对，因为他们毕竟还有更多成长的空间跟路径。是的，一次的比赛并不能决定他们发展的未来。没错，哇，这个动作属于是双方的进攻失位了，蓝方也失位了，这个动作得势不得分。对，从维度来看其实两个运动员都差不多。这个时候你看红方的战术还是跟刚开始第一局一样，压制打中近距离，然后轻重结合。这个时候蓝方要绕出来了，一扫反击啊！这个时候好像这个节奏，乔娃说有点没有带起来，刚开始还可以。没错，他的身体闪闪成挪，郭老师是不是应该更往擂台的中间去找更大的空间，而不是一直在拦脚？在比赛过程中，我经常就觉得我跟运动员传达的是什么，就是你一定要站中间，这个时候你可以主导你的对手所有的这个一些情况。四角的空间距离视野是很宽泛的。是的是的是的，如果你一直在绕场，但是你一直贴着篮边的话，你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可以发挥的空间。是的，所以你要一定要在中间，想去这个控制别人的话，你该游走游走，该撤撤，你还是回到中间。所以说这就是在足球比赛当中也会有，要充分利用场地的宽度。是的，而不要挤在一个角落里。没错，我们看到这个红方这个时候在进攻有一点点力道下降，但是节奏没有乱啊！刚刚一个非常好的跳膝，又一次顶膝，接着哦，我们看到这个后手加了一个前膝啊，虽然陈华硕哇两个手已经挡住了，但是他这个膝的力度就大啊，没错，直接穿透了，透过自己的防守把对方击倒。所以刚刚看了资料上，你觉得他王元辉跟金英打过？我觉得一般跟金英打过的年轻运动员，其实实力都不弱啊。对，他能接受了金英那种高强度、高密度、多灵巧、快步伐的这种比赛掌控来讲的话，对于他在打下面的运动员来讲，那就叫拿捏了。是的，是的，没错。来，我们期待裁判宣布结果啊！我们又看到了这场比赛之后，又来到2-1啊！我们看看这个后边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所以不管是任何一个体育项目，还是那句话，要想进步快，还得给高手战，对吧？一定一定一定。朋友们，这就是竞技比赛，这就是自由搏击。那么比赛的结果，第二局1分59秒，蓝方弃权，红方胜。河南卫视新时代新文化，您现在收看的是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感谢武龙体育对 CKL 联赛的大力支持，本栏目竞赛用品由武龙体育独家赞助，感谢 Raja 对 CKL 联赛的大力支持，本栏目竞赛服装由 Raja 独家提供。目前的比分，红方2-1领先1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进行双方俱乐部的第四场比赛，67公斤级，我们先来看蓝方这位选手，今年22岁，身高1.79米，战绩7胜4负，有请苗傲奇。Thank you for falling out of the corner, waiting on the seven hill, one of the seven nights, and the arms, and two to the line. Seven wins for losing from people in China. Good show, it's Miao Chi.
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红方派出的这位选手，今年18岁，身高1米77，战绩11胜5负3次 KO， 让我们有请吴学浩。好的，我们本场比赛场上裁判刘坤，比赛正式开始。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等的时候是2023赛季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季后赛8强争夺战的首轮淘汰赛。双方对阵运动员分别是江苏国际神龙的吴学浩，以及亳州响鸣搏击俱乐部的苗傲奇啊。没错，现在正在对战的两支队伍是我们的响鸣神剑刘响鸣的俱乐部对我们江苏神龙这个俱乐部的第3场比赛了。对，我们刚刚这个江苏神龙国际俱乐部又拿下一场，现在比分是2比1。没错，我们看看这个苗傲奇能否给这个响鸣搏击带来一个惊喜啊，扳平比分。苗傲奇这个资料跟对方的话，我觉得苗傲奇因为他的习武经历，我们能看到10岁都已经开始练习这个传统功夫少林功夫了啊，他这种底子应该是非常深厚的，功底的扎实，再加上他项目的转换，不知道能不能给他带来今天综合的发挥，让我们拭目以待。对，没错，而且这个苗傲奇的打法，这个从身体维度来看，能打出这么灵活的这种步伐，其实这个刘响鸣对他应该是有很好的调教，他曾经也入选过泰拳国家队。哇啊，刚刚很好的一个高扫，回到比赛当中。但是红方吴学浩我们看到也不怕也不畏惧啊，说明吴学浩也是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啊。没错，今天的所有的选手从他们的面相性格到他们的场上表现来讲，可以说张力极大。是的，我们刚刚看到苗傲奇做了一个前手的铺垫，然后一记前高扫，这个突击的三拳打得非常漂亮，又一次后手前手。哦哦，我们看到这个刚才有一个跳膝啊，一个左手的摆拳击中之后，漂亮，又是一个，没错。这个时候我觉得红方要多一些游走了。这个苗傲奇刚才做的非常好的一个3个拳，然后很隐蔽的没有收回自己的拳。哇，又是一次左手摆拳的击中，一个跳膝又来了。我们能看到这个苗傲奇已经掌握了比赛节奏了。苗琪现在对于他自己打比赛的整个的思路非常的清晰。是的，不乱不乱。对，而且他的整个系列的套路组合打出来特别的清楚交代的。对，我们看到他2次前后手前手，红方有一点位置的移动。裁判示意比赛要进攻啊，非常漂亮一个躲闪。这个前手的2次击腹击头，其实这个时候我们能看出来苗傲奇已经掌握了比赛节奏，然后红方的体力消耗特别大，这会儿是的，有点对于他技术的输出和躲闪有点应接不暇了。因为我们从比赛过程能看出来，就是他的维度一定是好于吴学浩的啊，因为我们看到吴学浩曾经是打60公斤的这个级别。哦，后手前摆，又一次后手前勾，换了一个啊，前手后手，我这个时候能看出来，其实苗傲奇还是有点紧，想拿一场 KO 是吗？但是比赛是3局啊，他想得的不是一场胜利，而是对团队气势的提升。是的，没错，这个他是想拿一场胜利，但是这个时候，吴学浩因为在比赛前做了很多工作，对他这些所进攻特点一定是有很好的分析。我觉得是这样的，一个是想赢比赛，一个是赢比赛，但是前提有一点，首先是赢比赛。是的，是的，没错。
然后再以什么样的形式和自己想象的状态去赢得比赛。对对，没错没错。但是第一局的有效进攻还是我觉得苗旗会更多一些。但是年轻人就这样，我不管我不顾，我的规矩就是规矩，我就想用我的想法去掌控我自己。第二局比赛开始，江苏神龙搏击俱乐部的吴学浩对阵亳州响鸣搏击俱乐部的苗傲奇啊，哎呦，上来之后前摆后手，又一个躲闪的反击。现在场上的比分是2-1啊，江苏神龙领先啊，暂时在两个队伍的这轮竞争当中暂时领先一分。是的，后手前手，但是这个抓空了。在节奏和距离上，我觉得苗傲奇会更好一些。但是吴学浩还是那个初生牛犊不怕虎啊。没错，这个、没错。如果我要是在这个擂台上掀翻老将的话，那我一定要开启我的辉煌职业生涯了。没错，没错。其实我们说，进攻跟失败，成功都是相互成就的。是的，没错。前手。两个人都有了一些主动进攻，但是这个时候，从我的这个职业生涯理解，我觉得，苗傲奇想憋大招，对，他想憋大招，没错，对他想有一些这个重击或者是甚至击倒，但是呢，吴学浩不给他的机会，能看出来啊，吴学浩是丝毫不给这个苗傲奇的机会。哎，换架了啊，后手。前手击腹，哎，这个时候红方要绕出来了啊！相对于在上一轮当中的我们的福建龙兴和这个嘉兴同州的对抗当中来讲的话，这两个队之间的运动员的差距不大，所以说打的都比较焦灼。哎，我们能看到这个这次我们CKL 联赛的整个所有参赛的代表队，包括运动员，其实。00后偏多一点，没错啊，00后偏多一点，因为，这个像我们那代90后了，现在已经基本上都退役了嘛，全怕少壮嘛，竞技运动是这样的，是的，哇，哎，这波有点效果了啊，苗旗再次掌握了比赛的主动，我们能看到通过这个呼吸的状态，红方吴学浩还是有点体能下降。现在有点吃力了，能够感觉到前手后手，苗傲奇还是在想逼他自己的重击。按照我们的规则来讲，其实这个更多了能体现出来现在的就是现在的现代搏击的这种打法体系啊，就很迎合我们现在这个就现在中国搏击的这些青少年的运动员的这种打法体系，更加的立体，对，更加的综合，是。从评判标准，从得分点，从竞技部位，都我觉得都是非常适合年轻人的这种规则，也能更好的方便这项运动的推广。是的，没错。哦，第二局，只有先让我们的所有粉丝，只有先喜欢上，再能变成深度喜欢，变成专家的过程，对，我们更好的推广这项运动。所以这个项目的推动，一定是让更多热爱搏击的观众朋友们能够参与到这个项目当中。对，情绪的调动跟价值远大于专业知识的普及，专业知识就交给郭畅老师给大家更多的分享，要深入浅出。再来到第三局啊，我们看到前两局吴学浩这种坚韧不拔的意志品质啊，但第三局开始吴学浩好像变了节奏，就更多的想展现自己的能力。其实这个时候我觉得前两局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是作为一个年轻运动员来到这个 CKL 这个联赛的舞台上啊，能让他们能够把自己就是每一天的训练对于这个项目的热爱这种精神然后能在这个擂台上展现出来，其实结果对于年轻人并不那么重要。没错，赢的是结果，但是输赢的是经验。是的，是的，我觉得，就像我们
有句话说得非常好，就是只有永远的传奇，没有永远的王者嘛。对，没错。对，我们可以比较，就是很多运动员，很有名的运动员，他们在人生和职业经历过程中，他一定是有输有赢的。为什么你作为教练会紧张呢？因为你期待的下一个超越你的学生出现。那肯定嘛，一定一定一定。没错，我相信，我相信就是这段话也是寄予，就是整个我们现在这一代运动员在做俱乐部的这些师兄弟，就是我们希望他不是因为一场比赛来证明自己，而是希望通这个过程来蜕变，来丰富自己。没错，是这样的。我们回到比赛啊，不在下降，但是都在更好的去寻找着能够一获得比赛的一击制胜的机会。吴学浩还是怕啊，这个小孩，我觉得这种精神啊，他是非常好，我是比较认可他这种精神的。一定是这样的，他也告诉对方，我虽然不是天赋异禀，但是我一定会燃尽这一生，这三局。对，这个裁判刚刚示意了，就是我们比赛规则是不允许主动搂抱的。哎，这个节奏变得很好，苗琪。不能让苗琪用他喜欢的方式，最快速、最帅气。然后快速击倒的话，我觉得对于这场比赛吴学浩来讲已经胜了。是的，已经胜了。我觉得就是运动员他的本身呢，他是需要通过这种我们这个擂台啊，不断的去蜕变自己，然后他的打法体系也是根据就是说长期的积累才会有自己的一个打法特点。没错，就像上一场比赛当中点负金英，点负就认为是赢了，因为是青年选手。对，没错。哇，这个拳法互换，我们看到吴学浩这个节奏已经带起来了，有点啊，漂亮，后手前手，真的敢打，这个小孩真的敢打。对啊，请大家记住这位队员啊，吴学浩啊，虽然在能力和这个经验上都没有苗傲奇好，但是呢敢打敢拼这种精神在这场比赛中体现的淋漓尽致啊。对，可以看出后手最后的十秒，漂亮。这场比赛我其实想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说，苗傲奇这场比赛他对于他接下来的一些打法的转变和在更高的提升要有更多的想法，要跟刘晓明教练要好好沟通一下。那同时呢吴学浩这场比赛一会儿看结果能否获胜，但是我觉得吴学浩这种精神和他的打法，他未来一定会能成为一个冠军级的选手。没错，虽然这场比赛没有一种特别爆裂的方式来结束比赛，赢得我的哇这种尖叫，但是在内心当中，我早就默默地为吴学浩点起了赞。是的，是的，我觉得不管谁输谁赢，这场比赛啊，我们一会儿期待一下结果。好的，跟我一起屏住呼吸，我们来期待。最终的结果，经过三位裁判一致认定，总比分27-30，蓝方胜。现在场上的形势跟我们大家公布一下，2-2，我们的两支战队还胜。最终的一场 PK 和对决，这一场的结果将决定他们谁能顺利晋级，谁的征程到此结束，让我们拭目以待。接下来是两支战队的最后一次 PK， 蓝方选手派出18岁的他，今年身高是1.84米，战绩9胜3负，一次 KO， 让我们有请杨龙宇。Here is Yang Longyu. 接下来，红方派出选手，今年20岁，身高1.75米，战绩7胜3负。让我们有请岳瑞。
record. 70 kilos, 175 in the arm, 8 years in the line. 21 years old, some win, 3 losing. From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Jiang Su. I give you right. 本场比赛场上裁判谢旭勇，比赛正式开始。大家好，这里是 CKL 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季后淘汰赛的16进8啊。我们在前四场比赛看出来，江苏国际神龙和亳州响鸣国际俱乐部啊，在胜负当中各积两场胜利啊。我们这场比赛至关重要，谁能晋级八强，谁结束回家，这场比赛注定了他们的接下来的赛程了。我们要来看看在这场比赛当中到底是亳州响鸣俱乐部的杨龙宇还是我们江苏神龙的叶瑞会成为关键先生。刚才有一个后腿的一个扫踢，哎，我们看到杨龙宇这个身高优势，70公斤，1.84米的身高，1.85米的臂展啊，臂展真的是非常强。哦，双方互换攻得非常的厉害，还有点晕，可以看得出来双方的没有休息过来啊，心理压力都比较大啊，因为关键场次关键先生一局胜负。红方这个时候他知道啊，漂亮，一个前腿。两次后手，这场比赛漂亮漂亮漂亮，我们看到双双稳住，杨龙宇的一个后手拳的命中。裁判示意不要双手固定顶膝，因为这个叶瑞的话想要进攻打进去的话只有缩短进攻距离，我们看到，但是好像杨龙宇也是两位新动员上来之后都是很火爆，毫无保留，来吧，就是乌龟怕铁锤呀，是吧？我能。这轮拳补的应该稍微有点点争议，我感觉。是的，我们刚刚看到前手一铺垫，一个后摆拳。我们按照我们的比赛规则，一局两次读秒的话就要结束比赛了。对于这两个男方，心理压力大了。后手。我们看到红方教练扔出了白毛巾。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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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运动员的身材他的能力我觉得非常好啊。这场比赛跟我心里面猜测的差不多，我说的是结束方式而不是谁赢谁输，因为两个人心理压力都太大了，2-2，就是我输了我不怕，但是我代表我俱乐部输了，对对，这个责任就大了，这责任、没错，尤其要说事来，所以团队赛的魅力也在一次，对对对，所以让单个的胜利去融入了团队的荣誉，是的，所以团体赛的有意思的点就在这个地方，没错，就你真的你不知道我赢我输我什么时候该晋级，是吧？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应该让所有人知道所有队友所展现出的精神就是赢了我陪你狂，输了兄弟们一起扛，是的，没问题，就是这个感觉，就是感觉啊。我们接下来我们公布比赛结果，第一局1分42秒，红方弃权，蓝方胜，让我们恭喜蓝方亳州响鸣搏击俱乐部。接下来让我们有请蓝方亳州响鸣的代表上台领奖，让我们有请国家体育总局武术运动管理中心搏击部主任张雷，呼和浩特市体育局副局长马磊，二位上台为我们的获奖俱乐部颁发我们的八强的第二张晋级卡。今天我们的淘汰赛的第一轮一共产生了2个晋级八强的名额，让我们再次恭喜这些晋级了的队伍，没有晋级的今年的征程虽然截止，但是我们下一届依然能够再会，激情澎湃的中国自由搏击俱乐部超级联赛期待您的关注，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河南卫视新时代新文化。
一下，整个酒花非常的绵密，53度清香型的好酒，用到了杏花村的地缸式的发酵的美酒。对，所以这两款好酒是给所有世界品酒名酒的业内人士，当时在盛会当中来品鉴的，而今天也是得到授权限量生产公开来发售的机会，相当难得。这么的一款好酒，那价格会不会很高？每一瓶酒呢，在背标当中都有到条形码和二维码，大家拿回家可以进行到扫码查价，每一瓶酒的价格是298块钱一瓶。说实话，这个价格还是非常亲民的，对，值得大家入手的。298元一瓶的第四届山西杏花村汾阳酒文化博览会的品鉴一号，我们今天的价格是99元。哇，99元，而且零头的价格，而且是买2瓶再送4瓶，198元一整箱，6大瓶酒文化博览会的品鉴一号全部带回家，一瓶都不到的价格。对，我们把一整箱6大瓶全部带回家，不要再犹豫了，直接带回家。别着急，同时在我们颁奖栏目当中还有一份惊喜，这一份惊喜呢是给前50位，仅限前50位，只有前50位打进电话的，送给大家的同样是2020年第四届山西杏花村汾阳酒文化博览会的纪念酒一整箱，仅限前50位。哇，这是当时的第四届酒文化博览会当中的伴手礼的纪念酒，对，今天免费送给大家。是的，但是只有前50位观众朋友，也就是说今天198块钱，整整2箱，整整12瓶全部带回家，并且今天我们品质给大家做了保证。保证给大家每一滴酒都是山西汾阳杏花村的真品酒和正品酒，保证给大家是纯粮酿造。但是备货有限，赶快拨打屏下方订购热线。山西汾阳杏花村在第四届酒文化博览会中的品鉴，用酒198元2箱12瓶全部带回家，赶快拨打电话订购吧，真的太超值了，千万不要错过。首先它是来自清香型的典范，更重要它是第四届酒文化博览会当中的品鉴用酒，您可以看到它的扫码价298一瓶。是的，今天一瓶只要99元，买2瓶再送4瓶，198元整箱6瓶全部带回家，前50位再送您1箱6瓶第四届酒文化博览会的纪念酒，198块钱整整2箱12瓶全部带回家，一定要多组订购，赶快拨打屏下方订购热线。今天这个价格太不可思议了，99块钱一瓶的价格，但是你要去外面能够看到它、买到它的机会都很少，而且定价是298哦。今天零头的价格更重要，买2瓶。再送4瓶，而且今天前50位还要再送一整箱的纪念用酒，对，所以今天总共的组合198，2箱12瓶全部带回家，对，而且今天带回家的不是普通的酒，它是真正清香型的代表，对，我们杏花村的汾酒，更重要，它是什么酒？第四届山西汾阳杏花村世界酒文化博览会授权的纪念酒，哇，今天又把纪念酒拿回去，把品鉴酒拿回去，给大家看一下哈，每一个瓶身之上全部都有2020年，这是山西汾阳杏花村世界酒文化博览会执委会给大家做到的精致。我们送给大家的是第四届世界酒文化博览会的纪念酒，到处给大家看一下。